大家好，我是 Alan。这一集主要就是要做大风暴活动的收尾。那大家可以注意到说，这是因为刚好我的一个宝箱在这里，然后你可以发现啊，其实它的周围会告诉你附近有宝箱，附近有宝箱，附近有宝箱。那如果你是没有要打王的话，就是你可能是无氪或者是花很少，你对 BOSS 你是没有想要把它打死去拿到这个大宝箱的话，那你就是要特别注意说你附近的宝箱的路径，因为它有可能在角落，你一定要有踩到，然后保证你能拿到这个宝箱。那么的话，如果你是确定要打 BOSS 的话，我的建议是说，像我原本是这个是没踩的，就是我建议是要踩啊，因为你每打赢个小怪，你会暴风抗性会加5。那因为我有2个没打，所以我在这里的时候我只有170。那么你每多暴风抗性的话，你打小怪你会相对比较安全又稳定一点。那好，我们就开始吧。OK， 所以这个位置的确有宝箱。那因为说呢 ，BOSS 的暴风抗性是250，也就是说，我的想法是会到230的时候去打他，因为我170打190的小兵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我不太确定 BOSS 是不是会 OK。那如果大家上网有查攻略的话，应该会有告诉你说，就是你的抗性是好像可以插到2是没有问题的。那因为我相对而言的话，因为过的等级只有116，那自己感觉的体感是比冒险、比历险的敌人还要弱一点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有机会的。然后另外再讲一下，我这样走原因是因为一个就是这个地方有一个先驱的石柱，那它会有一个给 BOSS 一个魔法伤害抗性减少75%的 buff， 但是因为我的队伍是没有魔法师的，所以我会保留的这个下去打它，因为我的步数是不够的。OK， 我们继续。哇，这次读取怎么有点慢？OK， 很顺利。OK， 我们还要再打6个小怪。OK， 还有4个，现在暴风抗性210。
好的，很顺利。那其实我也是第一次打这个活动，所以我也不知道。而且正常来讲的话，应该也是要刚好你在还没等级130的时候，刚好有开这个活动，你才有机会可能比较低等级的去打它。啊，糟糕！啊，没事，我以为多走了一步不能打 BOSS。好，那么现在暴风抗性来到230，那为什么会要230呢？那是因为 BOSS 的增益效果有250。那其实你可以看到说它会有一个，你会有一个每秒会有最大生命值2%的损伤，然后伤害会减少16.7。OK， 然后这个就是我刚刚讲，因为我不是魔法队，所以我可以没有打掉这个 buff， 那就试试看吧，希望能够顺利。OK，Go，报上名来，你这无理的小姑娘，我是你啦。你们都去死吧！哎，哦好。哇，看起来没有伤害，到底是什么？哇，差一点，哇，差一点，不过没有关系哦，因为我其实步数是用的还蛮少的，那么伤害其实是 OK 的。那我目前的这里还有步数可以用，比如说使用500点能量。那因为我是只用到3500点的能量，所以我只要再补足1100点的能量，我就可以多一步，应该就可以打死。那绿宝石的部分其实是花了3000绿宝，3000绿宝多一步。那如果你是无氪的玩家，你可能就是绿宝石就省点用。那理论上应该是 OK 啦。那这一集就先录制到这里咯。啊，对了，讲一下商店。如果商店的话，你如果是宠物差一点点要能升级的话，其实是可以换宠物灵魂宝箱。那其实我已经换了2只，我把我的奥利佛跟艾克索都有练到3星了。所以，那如果你确定没办法升1星的话，其实应该就是建议都换这个风暴阵营。那因为就是去转我们的那个混能粒子。OK，那这一集就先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